羡慕的社会福利，还包括每个人每年可以放假4个月，因此每天大约都会有1/4的人不用去上班。一般人想象这种地方一定会养出很多懒汉，但是在最新出炉的世界竞争力排名当中，工作很辛苦的台湾是第6名，但是瑞典的竞争力却更高了，是全球第4。显然放了480天的育婴假，或是领政府补助，并没有削弱瑞典人的竞争力，尤其是在创意发明的领域，像是瑞典设计举世闻名，从家具到服饰，从手机、滑鼠、拉链、Skype 到汽车安全带，瑞典是全世界诞生最多发明家的地方。但是在200年前，瑞典其实是个连国王都还要法国拿破仑来指派的北欧病夫。200年之后，这个小国寡民的瑞典，到底怎么样成为极地的设计之光？一个个陶瓷杯在手掌温度与触感上渐渐捏制出。马维40年经验的陶瓷工艺家，但从他手里成就的作品却是200年前的传统风格。这里是1891年就盖建的博物馆，把当时的街道、屋子、工作房原封不动保留下来，一砖一瓦、服饰用品都重现18世纪瑞典人的生活。我们也要从这里找寻极地之光的设计秘密。 People shall use the things, not only look at them. And you should have to use it every day, so you don't have to get bored at the things. 200年前坚持的朴实功能性，影响了现代北欧设计。乔安娜，世界前3大家具瑞典设计之光的 IKEA 设计师，是马维的女儿。 In my case, I have always been like learning from my parents how to do things the proper way. When I design, I try to remind myself about it all the time. 遗传了母亲的基因，一种充满人性的创意就这样原汁原味沿袭下去。明明是5月天，但气温出奇的低，随时提醒您身处在北欧。瑞典位在北纬55度以北的斯堪的纳维亚半岛上，面积44万9千平方公里，从南到北是4个台湾加起来的长度，但65%的土地都被森林覆盖，可耕面积只有8%，还有1/6的国土位在北极圈。冬天日照最多3小时，中午快12点天才刚亮，下午3点的此时太阳已经下山，气温在0度以下的冬天长达8个月。 天候酷寒，人口只有900万，这样的瑞典真的是非常悲惨。但天寒地冻的恶劣环境是哀愁，也是美丽。瑞典人每回忆起春夏短暂出现的美好事物，于是一股单纯、简约、冷冽的风格形成，一种敏锐、层次丰富的色彩诞生。从居家出发到生活用品，斯德哥尔摩最大百货公司的橱窗展示的不是名牌皮包、华丽服饰，而是锅碗瓢盆、烤箱、面包机。The functionality is one of the most important things with Swedish design. I think that we spend a lot of time indoors, and we also visit each other at home. This makes us want to make our home beautiful. So when we have to stay indoors, we want to do it in a very nice environment. 以家为本，维京海盗讲究公平的基因，让北欧人不崇尚名牌，国民所得比台湾高2倍，但街上找不到带 LV 拎铂金包的贵妇。You are not better than anyone else. Everyone's equal. And this means that you shouldn't show off in a Mercedes-Benz. IKEA 的创办人即使富可敌国，出门开破车，坐飞机搭经济舱，平价时尚在瑞典才是王道。平等简约中也意味着有极大的包容力。这样的民族性要追溯到16、17世纪，瑞典曾靠着军事武力称霸波罗的海。但是18世纪，俄国崛起，瑞典丢了北海强权地位，王朝也备受威胁。当时的瑞典国王查理13世后继无人，外有强敌，内有隐忧，摇摇欲坠。19世纪，拿破仑大军横扫欧洲，与俄国为敌，就成了瑞典的梦幻保护者。拿破仑甚至让旗下最有战略的大元帅贝纳多将军出任瑞典国王，请当时全天下最聪明的人、最会打仗的人来担任国家的 CEO。
他这个胸襟啊，真的让人佩服。这个结果让瑞典200年来和平无战事，2次世界大战都保持中立，休养生息，小国终于茁壮。未来的女王维多利亚去年下嫁健身教练，被票选为全球最帅的菲利普王子，和上空名模热恋。瑞典王族没有非要门当户对，平民作风让瑞典人彻底接受法国后代的皇室成员。公主、王子呢，都是从小到大念的这个公立学校一起长大的，跟人民一起排队去买票啦、看戏啦，就是活在人民、融入人民当中。经常你会在大街小巷就会看到他们在一起。瑞典皇室虚位无权，但75%的瑞典人依然不愿废除君主制。开放的态度、新旧的融合，瑞典就成了发明家、创业家、设计家的摇篮。第一台轻巧电话，伊利信在1878年制造，之后第一台行动电话在1984年诞生。现在是全球最大的电信服务供应商，20亿用户打电话都要靠它。而与瑞典国旗相同颜色的家具旗帜 IKEA， 半世纪以来更向全球26国蔓延，一年以11亿欧元、462亿台币营业额速度增长。红色英文字母招牌 H&M 占据斯德哥尔摩市区，还有全球40国2200条街道，以及80%欧洲人的衣橱。就连战火连连的科威特都有6家分店，向平价流行服饰投降。第2代的传人史蒂芬·佩尔森现在是瑞典首富。设计的基因全国蔓延，连菲利普王子也是个工业设计师。他的纯银刀叉作品就被展售在高档百货里。酷寒贫瘠的土地，终究流出了奶与蜜。1200年前，维京海盗攻占英格兰，包围法兰西，暴力掠夺欧洲沿海国家。10个世纪之后，维京后裔依旧向世界展开突袭，只是这一次武器不是战斧盾牌，而是冷冽设计、开放创意。全球城市、道路、家庭、衣橱，甚至酒柜，终于无一幸免，欢天喜地地迎接着北方之虎的美感攻占。北欧不只是个幸福国、福利国，更是个环保国。根据 OECD 经济合作暨发展组织公布最新出炉的幸福国家，瑞典排名第2，但是在环境指数上，瑞典却是排名第1。在我们采访期间，就不断看到民众骑的自行车大军，而路上的公车、计程车也都是利用再生燃料。环保减碳在北欧不是一项时髦的口号，而是一种生活态度。像是这个农夫，他叫做卡雷，他其实是欧洲前5大设计公司的设计师，但是到了周末假日，他却在田里种菜，为的就是要追求零碳的生活。周末午后，斯德哥尔摩的阳光耀眼，避开人群，我们的车缓缓开进离市区不远的乌汉农场。Nice having you guys here. Hi, nice to meet you. 瑞典人卡雷是欧洲前5大设计公司的设计师，平常光鲜亮丽，但周末却选择在田里当农夫。Radish and beetroot. Over there will be tomatoes and beans, and then yeah, it's gonna be different things. 介绍自己30平的小农场，卡雷显得相当兴奋。从小喜欢种植物的卡雷，2年前他开始了周末有机农夫的生活。这一大片农田其实是公有地，19世纪末，瑞典政府就规划为一区一区的小花园，出租给市民使用，一年租金只要1000克朗，等于不到台币5000块，非常便宜，但用意却很深远。The good thing with growing it yourself is that I can have all the different types of vegetables that either you need to buy them imported from, say, Thailand, like a vegetable that was flown on an airplane to Sweden. I grow them myself. Together with my family, so it's a very nice thing.
high pumpkins, and I'll be growing a lot of like Russian tomatoes and Italian tomatoes and a lot of Italian salad. 从农田到餐桌，卡雷的小花园不光是免去了进口蔬菜飞机运送过程对环境的污染，从肥料到土壤，也全讲究自然有机。Yeah, we don't use any industrial fertilizer, so the fertilizer comes from there, and it's my own muscles that I'll dig it up and bring it on the little carrier over here. So the horse was eating the grass around here, and then it came here, and that gives energy for the plants. And when the plants are growing up, we get the vegetables, and when they're dying, they are ending up in the compost, and then they decompose, and it comes back into the soil. And that all goes with my bike back, so it's pretty much zero carbon usage, which is nice, and it tastes much better. It looks like this, and you take off the leaves. That one goes back into the compost, so it becomes new soil. And this one you eat. Organic. Very tasty. 自然有机的蔬菜尝起来真的特别可口。卡雷当初申请了2年，终于等到一小块城市农场。但现在有机零碳生活越来越受重视，排队登记的人也越来越多。农地面积有限，斯德哥尔摩市民几乎要等上10年才能享受这样的城市农夫生活。There's a Chinese variety of this one that will be growing this year, and this is oregano. 阳光下辛勤栽种，几个月后也将欣慰收获。And then when it's like lush and green, usually I send pictures to my friends to come here and get some vegetables. 周末的卡雷是个零碳自然的有机农夫，但平常上班日，他和他的设计伙伴则专注环保的工业设计。节能桑拿电热器，还有这盏省电路灯，是即将发表的作品。卡雷没放过生活中任何一环。其实北欧国家几乎人人都致力低碳生活，环保绝不只是一句口号。上下班的尖峰时期，无论是瑞典的斯德哥尔摩，或是丹麦的哥本哈根，纵使街道车水马龙，但几乎闻不到冲天废气。瑞典全国1/4的能源都使用再生能源，是其他欧洲国家的4倍。以汽车为例，加汽油1公升要台币70元，但如果加的是利用厨余垃圾发酵产生的天然沼气，就便宜了1/4。因此，街上跑的所有公车，还有印上一片绿叶子、四处载客的计程车，都是加了沼气的环保车，没有浪费地球一丁点资源。瑞典政府预估，2020年就能达到零石油的目标，而一般民众也全力配合。往来交通除了搭公车、坐地下铁，就是骑自行车。自行车大军是北欧零碳生活的招牌景观。在童话王国的丹麦，每个人拥有1.5辆自行车，管你西装笔挺还是迷你短裙，绅士淑女，交通工具都是铁马。北欧人骑自行车环保减碳，也希望来到这里的旅客都能够骑自行车，所以只要台币不到100块钱的押金，就可以免费骑着自行车遨游城市。徜徉难得的北国阳光下，早春的鲜嫩绿意，无污染的清新空气，对位处热带的台湾人来说，真的是奢侈的幸福。但北欧人节能减碳、资源回收，还有高招。垃圾真的可以变黄金，看我怎么用这个可乐空罐来变出钞票。你
瞧，马上出现了0.5克朗。这是什么吃空瓶换现金的怪兽？仔细看，每放进一个空的保特瓶或是铝罐到这个机器里，荧幕上就会显示出金额。像是这个保特瓶值1克朗，约台币5元，而这个空罐就只有半克朗的身价。Recycling the cans, and so you get money for each can. How much you get? 2050. 20-50 crown. Yeah. money. When you buy it, you have to pay for it. When you get it back when you recycle it here, so you don't just throw it away. So it will be reproduced. 瑞典在20年前就开发这种回收空瓶的机器，为了鼓励资源回收，在瑞典买饮料会先预收空瓶费，然后在每个大型超市设有这种吃空瓶的机器，只要你乖乖回收，钱就还给你。就是不希望有人把这种大地无法分解的空瓶空罐当成垃圾随手乱丢。Recycling system. Wow, so how Yeah. much you get? Wow, 42 crowns. 42 Swedish crowns, yeah. 为了证明回收怪兽不是欺骗世人，这位瑞典民众立刻带我们到柜台换出了40克朗的现金钞票。从当农夫到丢垃圾，从骑铁马到搭找汽车，对北欧人来说，环保低碳不是一项时髦运动，而是一种严肃的生活态度。哥本哈根预计在2025年将成为世界第一个零碳排放都市，而斯德哥尔摩也预计在2050年跟进。当一缕珍贵阳光照射这块冰冻大地时，北海的子民也立志，这里有一天要成为零污染的美丽新世界。